我在国外修车厂打工，见客户的车异响找不到原因，我就顺手检查了一遍。没想到第二天，所有车店的技术总监都来挖人了。我叫张伟，在国外迪拜的一个汽车修理厂打工已经2年了。昨天，我像往常一样在车间里打扫卫生，顺便帮忙检查了一辆客户投诉异响却找不到原因的车。这种小事我见得多了，在国内修理厂的时候就经常帮师傅们排查疑难故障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举动，彻底改变了我的生活。第二天清晨，当我被楼下的喧闹声吵醒，推开窗户看到门口黑压压站满了人时，我整个人都懵了。欢迎您来到若若爱分享，我们恭候您的光临，祝您生活愉快。接下来我们一起聆听这篇故事的正题。张，把3号工位的工具收一下，客户要来取车了。车间主管哈桑的声音在嘈杂的修理厂里响起。我放下手里的扫把，朝他点点头。这是我来到阿里修车厂的第700多天，每天的工作就是打扫卫生、搬运配件，给技师们打下手。说起来，我也算是个有手艺的人，在国内那家汽修厂干了8年，从学徒做到了中级技师。修过的车没有1000也有800，各种疑难杂症见过不少。张伟，你会修车？刚来迪拜那会儿，老板阿里问过我这个问题。会一点，我老实回答。阿里摆摆手，那不行，我这儿的技师都是持证上岗的，你没有迪拜的技师资格证，只能做杂工。我咬咬牙接受了，每月2000迪拉姆的工资，折合人民币4000多块，比国内是高了些，可跟那些技师比起来，差了108000里。没关系，先干着，等攒够钱考个证。我安慰自己。3号工位的地上散落着各种工具，我蹲下身，一件件捡起来放回工具箱。旁边的升降机上，一辆黑色的奔驰 S 级轿车静静停着。这车有毛病。技师马克从车底钻出来，满脸烦躁。客户说有异响，我查了一下午，什么都没发现。也许是心理作用。另一个技师笑道：不可能，客户可是老穆罕默德，开了30年车的老司机。马克脱下手套，算了，让他来试试吧，可能是我太累了。老穆罕默德，我愣了一下，这个名字我听过，镇上最大的珠宝商，据说家产上亿。这样的大人物，车出了问题，修车厂敢糊弄？马克，要不要我帮你看看？我忍不住开口。马克转过头，眼神里带着明显的不屑。你，一个打扫卫生的？我以前在国内修过车。国内？马克嗤笑一声，这里是迪拜，不是你们那个什么地方。我脸涨得通红，低下头继续收拾工具。下午5点，其他人陆续下班了，我照例留下来打扫车间。那辆奔驰还停在那儿，升降机没降下来。我扫到3号工位的时候，忍不住停下脚步，盯着那辆车看了好一会儿。异响找不到原因，这在修车行业很常见。有时候是某个零件松动，有时候是装配工艺的问题，有时候甚至是设计缺陷。算了，不关我的事。我正要离开，突然想起当年在国内师傅跟我说过的一句话：修车这活就是跟问题较劲，你要是怕麻烦，趁早别干。我犹豫了几秒，还是走到了升降机旁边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看看又不犯法。我按下开关，升降机缓缓升起，钻到车底，打开手电筒，仔细检查起来。底盘、悬挂、传动轴都没问题。我又检查了排气管的连接处、热保护罩的固定点，还是没发现异常。奇怪了，我爬出来，打开引擎盖，发动机舱整洁的一尘不染，各种管路、线束都井井有条。马克的手艺确实不错，该检查的地方都检查过了。我正要放弃，余光突然瞥到了发动机支架的位置，那里有一道不太明显的裂纹。我凑近看，用手电筒照了照，裂纹很细，几乎看不出来，但确实存在，而且位置很刁钻，卡在发动机支架和副车架之间，不把车升起来趴下去仔细看，根本发现不了。就是这儿，我心里一阵激动。
这种裂纹在车辆行驶时会产生共振，发出异响，但停车检查的时候又很难察觉。我从工具箱里找出记号笔，在裂纹的位置做了个标记，然后写了张纸条压在方向盘上。发动机支架有裂纹，建议更换。张伟，做完这些，我才放心的下班。第二天早上，我还没到车间，就听到了剧烈的争吵声。你到底怎么检查的？啊！老板阿里的吼声震耳欲聋。我真的查过了，底盘、悬挂、传动轴，每一个地方我都。马克的声音又急又委屈。那裂纹那么明显，你居然没看到？穆罕默德先生今天早上亲自来取车，当场就发现了那张纸条。你知道他怎么说吗？他说我们修车厂连个打扫卫生的都不如。我停在车间门口，不敢进去。老板，我真的尽力了，可能是角度问题。角度？阿里气得脸都红了，别给我找借口。从下个月开始扣你3个月奖金。马克脸色煞白，张了张嘴，最终什么也没说。阿里转身要走，看到了站在门口的我。张伟，你过来。我硬着头皮走进去。马克狠狠瞪了我一眼，转身离开了。昨天那张纸条是你写的？阿里问。是我。我低着头，对不起老板，我不该乱动客户的车。你懂车？一点点。阿里盯着我看了好一会儿，突然笑了。穆罕默德先生要见你。我抬起头，惊讶地看着他。见我？对，现在就去。阿里拍拍我的肩膀，别紧张，穆罕默德先生是个好人。10分钟后，我坐在修车厂的办公室里，对面是一个穿着白袍的老人。这就是老穆罕默德。他看起来60多岁，花白的胡须修剪得整整齐齐，眼神锐利而温和。你叫张伟？他用流利的英语问。是的，先生。你在国内做过汽修？做过8年。为什么来迪拜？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说了实话，想多赚点钱，家里需要钱。穆罕默德点点头，没有继续追问。昨天那个裂纹你是怎么发现的？我趴到车底下，用手电筒仔细看了。我老实回答，那个位置很刁钻，不仔细看容易漏掉。马克也用手电筒看了，可能是角度不对。我小心翼翼地说，我以前修过类似的问题，所以知道该往哪儿看。穆罕默德沉默了几秒。你现在在这儿做杂工？是的。为什么不做技师？没有迪拜的技师资格证。穆罕默德笑了。那你打算一直做杂工？我张了张嘴，不知道该怎么回答。年轻人有手艺就不该浪费。穆罕默德站起身，从口袋里掏出一张名片递给我。我认识几个培训机构的负责人，可以帮你联系考证的事。考过之后，来我朋友的修车厂工作，工资比这儿高3倍。我接过名片，手都在发抖。谢谢您，先生。不用谢我，你有这个能力。穆罕默德拍拍我的肩膀，好好干，迪拜缺的就是你这样的人。他走了，我呆呆地站在原地，捏着那张名片，半天回不过神来。张伟，阿里的声音把我拉回现实，别愣着了，车间里还有活等着呢。我收好名片，转身往车间走。路过3号工位的时候，马克正坐在工具箱上抽烟，眼神阴沉的可怕。你很得意是吧？他冷冷地说。我停下脚步，马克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少来这套。马克站起来，你就是想抢我的饭碗。我没有。马克冷笑，那你为什么要多管闲事？你一个打扫卫生的，凭什么去碰客户的车？我深吸一口气，压下心里的怒火，我只是想帮忙。帮忙？马克把烟头扔在地上，用脚碾灭。你这种人我见多了，在国内混不下去，跑到这儿来装大尾巴狼。告诉你，这里不是你能待的地方，趁早滚回去。说完，他转身就走。我站在原地，拳头握得死紧。接下来的几天，车间里的气氛变得很微妙。马克不再跟我说话，其他技师也开始对我爱理不理。
只有哈桑偶尔会跟我聊几句，但也仅限于工作。别在意，马克那人就是小心眼。哈桑说过段时间就好了。我点点头，没说什么。可我心里清楚，有些事情不是时间能解决的。那天晚上，我躺在出租屋的床上，翻来覆去睡不着。穆罕默德给的那张名片，我放在枕头下面，不知道摸了多少次。要不要去考证？考过之后，是留在阿里的修车厂，还是去穆罕默德朋友的店？这些问题在我脑子里转了一圈又一圈。手机突然响了，是国内的号码。我心里一紧，赶紧接起来。喂，妈。喂喂，电话那头传来母亲的哭声，我整个人都僵住了。妈，怎么了？你爸又住院了。怎么回事？医生说是肺部感染，情况不太好，让准备10万块钱。10万，这个数字像一块巨石压在我胸口。我在迪拜打工2年，每个月寄回去4000块，除去房租和生活费，自己手里只剩下8万多，还差2万。妈，你别急，我想办法。我努力让声音听起来平静。医院那边先稳住，我这就打钱。喂喂，要不你回来吧？母亲哽咽着说，你一个人在外面，妈不放心。妈，我在这挺好的，您别担心。我闭上眼睛，照顾好爸，我很快就把钱打过去。挂了电话，我坐在床边，双手抱着头。2万块，去哪儿弄？找老板预支工资？不现实，我才来2年，没那个脸开口。找同乡借？更不可能，大家都是出来打工的，谁手里能有闲钱？我拿起那张名片，盯着上，面对电话号码看了很久，最后我还是拨了过去。您好，电话那头是个女生。您好，我找穆罕默德先生，请问您是？我叫张伟，是修车厂的。请稍等。几秒钟后，穆罕默德的声音传来：张伟先生，对不起打扰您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我想问问，您说的那个考证的事，现在还算数吗？当然。那能不能预支一点工资？我闭上眼睛，我家里出了点事，急需用钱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。多少？2万。我咬咬牙，2万迪拉姆。可以。穆罕默德的回答很干脆，但有个条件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什么条件？考过证之后，你要到我朋友的修车厂工作3年。好，我几乎是脱口而出。明天来我的珠宝店，我让助理把钱准备好。谢谢您，先生，真的非常感谢。挂了电话，我瘫坐在床上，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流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请了半天假，去了穆罕默德的珠宝店。那是一栋3层楼的独立建筑，门口停着2辆劳斯莱斯。我站在门口，看着金碧辉煌的装修，突然有点不敢进去。张先生，一个穿着西装的年轻人走出来，穆罕默德先生在楼上等您。我跟着他上了3楼。穆罕默德坐在办公桌后面，正在打电话。看到我进来，他朝我点点头，示意我先坐。我坐在沙发上，紧张的手心直冒汗。行，就这么定了。穆罕默德挂了电话，站起来走到我面前，钱我已经让助理准备好了，一会儿直接给你。谢谢您，先生。不用谢。穆罕默德在我对面坐下，我很看好你，希望你不要让我失望。我一定好好干。穆罕默德笑了笑。对了，考证的事我已经联系好了培训机构，这周末就可以开始，1个月之后考试。这么快？时间就是金钱。穆罕默德说，早一天拿到证，就早一天能赚钱。我点点头。还有一件事。穆罕默德顿了顿，我朋友的修车厂规模比阿里那里大得多，客户也都是高端客户。你去了之后，可能会遇到很多没见过的车型和问题，要做好心理准备。我明白。好。穆罕默德拍拍我的肩膀，年轻人，加油。拿着那2万迪拉姆，我走出珠宝店的时候，整个人都飘飘然的。这笔钱不仅能救父亲的命，还能让我彻底翻身。我立刻去银行把钱汇给了母亲。
喂喂，妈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好。电话那头，母亲哭得稀里哗啦。妈，您别哭了。我擦擦眼角，好好照顾爸，剩下的交给我。挂了电话，我长长的出了口气。回到修车厂，已经是下午1点，车间里很安静，大家都在忙自己的活。我刚换上工作服，哈桑就走过来：“张伟，老板找你。”知道了。我敲了敲办公室的门，进来。阿里的声音。我推门进去，发现办公室里除了阿里，还有马克和另外2个技师。坐。阿里指了指椅子。我坐下，心里有种不祥的预感。张伟，听说你要离职？阿里开门见山。我愣了一下，您怎么知道？穆罕默德给我打电话了。阿里靠在椅背上，说你要去他朋友的修车厂工作。我点点头，是的，老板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犹豫了一下，那边待遇更好。待遇？阿里重复了一遍这个词，然后笑了。你知道吗？我开这家修车厂15年了，从来没有一个员工因为待遇离开。我低下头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马克，阿里突然叫了一声。马克站起来，走到我面前。对不起，他说。我抬起头，惊讶地看着他。那天我说的话太过分了。马克的表情有些僵硬。你是个好技师，我不应该那样对你。我张了张嘴，半天才憋出一句：没关系。张伟，阿里站起来，走到窗边。你要走，我不拦你。但我想告诉你一件事。我等着他继续说。在这个行业，技术固然重要，但更重要的是人品。阿里转过身，穆罕默德是个好人，但他的朋友未必都是好人。高薪的背后，往往意味着更大的压力和风险。老板，你不用解释。阿里摆摆手，每个人都有选择的权利。我只是希望你想清楚，什么才是你真正想要的。我沉默了。行了，去忙吧。阿里挥挥手，这个月工资我会照发，离职手续随时办。我走出办公室，心里乱成一团。周末，我开始在培训机构上课。教室里坐着10几个人，有印度人、菲律宾人、巴基斯坦人，还有2个中国人。授课老师是个德国人，叫汉斯，60多岁，据说在奔驰工作了30年。汽车维修不仅仅是换零件那么简单。汉斯站在讲台上，你们要学会诊断，学会分析，学会从现象看本质。我认真地记着笔记。课间休息的时候，一个中国小伙子凑过来：“哥们儿，你也是做汽修的？”“对。”我点点头。“在哪儿干？”“阿里修车厂。”“哦，我知道那地方，挺小的。”小伙子笑了笑：“我在市中心的奔驰4S店，你有空可以来玩。”“好。”“对了，我叫刘峰。”“张伟。”刘峰比我小2岁，话特别多，没一会儿就把自己的底儿全抖出来了。他在4S店做了3年，月薪8000迪拉姆，比我高4倍。哥们，你要是考过证，可以来我们店试试。刘峰说，现在缺人，只要技术过硬，工资好商量。我已经答应别人了。答应谁？穆罕默德的朋友。刘峰愣了一下，然后压低声音：“你说的是不是法哈德？”我不知道他叫什么。如果是法哈德，那你可要小心了。刘峰一脸凝重，那人在圈子里名声不太好，对员工特别苛刻，动不动就扣工资罚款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有这么严重？我也是听说的。刘峰耸耸肩，不过既然是穆罕默德介绍的，应该不会太差吧。我没说话，心里却开始犯嘀咕。课程持续了整整1个月，每天白天在修车厂干活，晚上和周末去培训机构上课，我累得像条狗，但我咬牙坚持了下来。考试那天，我比谁都紧张。理论考试还好，都是书上的内容，实操考试就难了。考官给了一辆老款的路虎，说是发动机有问题，让我找出故障点。我钻进发动机舱，仔细检查起来。火花塞、点火线圈、喷油嘴、空气滤清器，一个个排查过去。半个小时过去了，我满头大汗，还是没找到问题。放轻松，考官在旁边说：“不要着急，慢慢来。”
我深吸一口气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。突然，我想起汉斯说过的话，从现象看本质。我重新梳理了一遍症状：发动机抖动、加速无力、油耗偏高。这些现象指向一个方向：燃油系统。我打开燃油泵的盖子，用手电筒仔细检查。果然，燃油泵的滤网上积满了杂质，几乎完全堵塞了。找到了，我兴奋地说。考官走过来，看了一眼，点点头，不错，通过了。我几乎要跳起来。1个星期后，我拿到了迪拜的技师资格证。那天晚上，我把证书拍了张照片发给母亲。妈，我考过了，伟伟真棒。母亲的回复里满是骄傲。你爸现在好多了，医生说再观察一段时间就能出院。我笑了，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。第2天，我去找阿里办离职手续。真的决定了？阿里问。是的，老板。阿里叹了口气，在离职单上签了字。好吧，祝你前程似锦。谢谢老板这2年的照顾。别的不说，有什么困难随时给我打电话。阿里拍拍我的肩膀，记住，你永远是我们修车厂的一员。我鼻子一酸，差点掉眼泪。走出修车厂的时候，哈桑和几个技师在门口等我。张，保重。哈桑递给我一个纸袋，一点心意，别嫌弃。我打开一看，是一套全新的工具。这，拿着吧，好工具配好技师。哈桑笑道。连马克都走过来，伸出手。张，祝你成功。我握住他的手，谢谢。那一刻，我突然有点舍不得了，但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。穆罕默德朋友的修车厂在迪拜市中心的豪华区，3层楼的独立建筑，门口停着清一色的豪车。我走进去，前台小姐礼貌地问：“请问您找谁？”我找法哈德先生，我叫张伟。请稍等。几分钟后，一个穿着白袍的中年男人走出来。他看起来40多岁，脸上带着职业化的笑容，但眼神很冷。张伟。是的，先生。我是法哈德。他伸出手，欢迎加入我们。我跟他握了握手，感觉他的手很凉。来，我带你参观一下。修车厂确实气派。1楼是接待区和快修区，2楼是精修区，3楼是贵宾区。我点点头。所以，我对技师的要求也很高。法哈德停下脚步，转身看着我。任何失误都可能给修车厂带来巨大损失。我明白，你的工资是每月8000迪拉姆，但有个前提，每个月的客户满意度必须达到95%以上。如果低于这个标准，扣30%工资。我心里一紧。另外，如果出现重大失误，比如损坏客户车辆，造成的损失由你个人承担。这有问题吗？法哈德眯起眼睛。我咬咬牙，没问题。很好。法哈德拍拍我的肩膀，明天正式上班，好好干。当天晚上，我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睡不着。刘峰说的话在我脑子里不断回响。那人对员工特别苛刻。我拿起手机想给穆罕默德打电话，最终还是放下了。算了，已经走到这一步，没有回头路了。第2天，我准时到修车厂报道。工位主管是个印度人，叫拉吉，30多岁，说话很快。张伟，这是你的工位。拉吉指着一个角落，今天先熟悉一下环境，明天开始正式接活。好的。我在工位上坐下，环顾四周，其他技师都在忙碌，没人理我。气氛跟阿里的修车厂完全不同，这里更冷漠，更机械。下午3点，一辆黑色的宾利开进了车间。张伟，拉吉喊我过来，这单你接。我愣了一下，对，客户说空调不制冷，你去查查。我走到宾利旁边，深吸一口气。这是我第一次近距离接触这么贵的车。打开引擎盖，我开始检查空调系统。压缩机、冷凝器、蒸发器、管路，一切正常。我又检查了制冷剂的压力，也没问题。奇怪了，我坐进驾驶座，启动车辆，打开空调。出风口确实不良，
但压缩机在工作，说明系统没问题。我突然想到一个可能，下车，打开副驾驶的手套箱，拆下空调滤芯。果然，滤芯已经完全堵塞，上面全是灰尘和杂物。就是这个，我换上新的滤芯，重新试了一遍，空调立刻变凉了。搞定了。拉吉走过来，对，滤芯堵了。行，去前台开单。我去前台开了单，递给客户。客户是个年轻的阿拉伯男子，穿着一身名牌，看起来很有钱。他扫了一眼单子，突然皱起眉头，就换个滤芯，收我500迪拉姆。先生，这是我们的标准收费，前台小姐解释道。标准收费？男子冷笑一声，换个滤芯用不了10分钟，你们收我500？当我是傻子？先生，请您冷静。冷静！男子提高了声音，叫你们老板出来。法哈德闻声赶来。怎么了？男子把单子扔在桌上。你们这是黑店。法哈德看了一眼单子，然后看向我。张伟，过来。我走过去，心里直打鼓。客户说收费太高，你怎么解释？这是前台给的价格。前台给的价格？法哈德冷冷地说。那你为什么不提前跟客户沟通？算了。法哈德转向客户，先生，这是我们新来的技师，不太懂规矩。这样吧，这次免费，就当给您赔罪。男子哼了一声，下次注意。说完，他开着车扬长而去。法哈德转过身，脸色阴沉的吓人。张伟，跟我来。我跟着他走进办公室，心里忐忑不安。你知道刚才损失了多少吗？法哈德坐在椅子上，盯着我。500。法哈德冷笑，那辆车的车主是迪拜石油公司的高管，1年在我们这儿消费几十万，得罪了他，损失的可不是500迪拉姆。我低下头，不敢说话。这次我原谅你，下次再犯，直接滚蛋。法哈德挥挥手，出去吧。我走出办公室，背后全是冷汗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如履薄冰，每一单都小心翼翼，生怕出错。可越怕出错，越容易出错。有一天，我在检查一辆法拉利的时候，不小心把工具掉在了引擎盖上，留下了一道划痕。客户当场暴怒，要求赔偿。法哈德二话不说，从我工资里扣了3000迪拉姆。那个月，我只拿到了5000块工资。我坐在出租屋里，看着银行卡的余额，欲哭无泪。这就是我追求的更好的生活。我拿起手机，想给穆罕默德打电话，但最终还是放下了。我不能让他失望。咬咬牙，继续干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我越来越疲惫。高强度的工作，严苛的要求，冷漠的同事，还有法哈德那张永远阴沉的脸。我开始失眠，开始做噩梦，开始怀疑自己当初的选择。也许我不该离开阿里的修车厂。这个念头在我脑子里越来越清晰。又过了2个月，那天下午，一辆银灰色的劳斯莱斯开进了车间。张伟，这单你接。拉吉说，客户说车辆行驶时有异响，查了好几家店都没找到原因。我心里一动，异响，这个场景似曾相识。我走到劳斯莱斯旁边，打开车门坐进去，启动车辆，挂档，轻踩油门。果然，车辆在加速时有轻微的咔嗒声，很细微，但确实存在。我开着车在厂区里转了一圈，仔细听着声音的变化。异响出现在加速和转弯的时候，其他时候都很正常。这说明问题可能出在悬挂或者传动系统上。我把车开回工位，升起升降机，钻到车底，打开手电筒，一寸一寸地检查。前悬挂、后悬挂、传动轴、半轴。半个小时过去了，我满头大汗。没问题啊！我爬出来，擦擦额头的汗。不对，一定有问题，只是我还没找到。我想起了当初那辆奔驰 S 级，想起了发动机支架的裂纹。有些问题藏在最不起眼的地方。我重新钻到车底，这次我换了个角度，从后往前仔细检查。突然，我的手电筒照到了后悬挂的连接处。
那里有一道极细的裂纹，几乎看不出来，但就是它在车辆行驶时产生了共振，发出异响。找到了！我心里一阵激动。我从工具箱里拿出记号笔，在裂纹的位置做了标记，然后写了张纸条压在方向盘上。后悬挂连接处有裂纹，建议更换。张伟，做完这些，我去找垃圾。垃圾，那辆劳斯莱斯的问题我找到了。这么快？垃圾有些惊讶，其他店查了好几天都没找到。我以前修过类似的问题。我说，悬挂连接处有裂纹，需要更换。行，我去联系客户。那天晚上，我躺在床上，心里踏实了很多，至少我还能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。第二天早上，我被楼下的喧闹声吵醒。怎么这么吵？我迷迷糊糊地爬起来，走到窗边，推开窗户。下一秒，我整个人都愣住了。楼下站满了人，密密麻麻的人群，还有很多辆豪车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我的手机疯狂地响起来，我拿起来一看，是垃圾。张伟，你在哪？垃圾的声音很急促。我在家。快下来，快！发生什么事了？你自己下来看。我挂了电话，匆忙换上衣服，冲下楼。刚走到楼下，就被人群围住了。张先生，您是张伟张先生吗？张先生，我们想跟您谈谈。我一脸懵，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人群中，我看到了一张熟悉的面孔，穆罕默德。他走过来，拍拍我的肩膀，跟我来。我跟着他上了一辆加长林肯，车里还坐着一个人，昨天那辆劳斯莱斯的车主，一个60多岁的老人。张伟，让我介绍一下。穆罕默德说，这位是哈利德先生，迪拜汽车行业协会的会长。我愣住了。会长，年轻人，你的技术很好。哈利德笑着说，昨天那个裂纹，我找了5家店都没人发现，只是运气好。我谦虚地说，不是运气，是实力。哈利德说，我已经把你的事告诉了圈子里的朋友，他们都很感兴趣。什么意思？外面那些人都是迪拜各大修车厂的老板和技术总监。穆罕默德说，他们都想见见你。我的大脑一片空白。不过，在你见他们之前，有个人想先见你。哈利德说，谁？镇长。车子缓缓启动，驶向镇政厅。我坐在车里，看着窗外飞速倒退的景色，心里满是疑惑。镇长为什么要见我？车停在了镇政厅门口。哈利德陪我走进去。会议室里坐着10几个人，他们都是迪拜汽车行业的重要人物，修车厂老板、汽车经销商、行业协会的高层，还有镇长。镇长是个50多岁的男人，气质儒雅，眼神锐利。各位请坐。镇长说，张先生您也请坐。我在一把椅子上坐下，双手不知道该放哪里。镇长清了清嗓子，开始说话。助理在旁边给我翻译。张先生，我现在要告诉您一个事实，您昨天检查的那辆车，镇长的声音透过翻译清晰传入耳中，并非普通的私人座驾，而是迪拜王室成员的专属用车。我猛地抬头，心脏像被一只无形的手攥紧。王室用车，这4个字在迪拜意味着什么？我再清楚不过，那是极致尊贵与严苛标准的象征，容不得半点疏忽。半个月前，这辆车在沙漠公路行驶时首次出现异响。镇长继续说道，王室管家先后联系了迪拜7家顶级豪车维修中心，包括3家国际品牌授权4S店，动用了最先进的检测设备，却始终未能找到故障根源。他顿了顿，目光落在我身上，带着难以言喻的赞许。他们甚至邀请了德国原厂的技术专家远程指导，依旧一无所获。王室成员已经计划将车辆空运回欧洲检修，直到哈利德先生推荐了您。我听得目瞪口呆，手里的冷汗浸湿了裤缝。原来那辆劳斯莱斯的背后藏着如此重磅的身份。我只是凭着多年的修车经验，下意识地循着异响的蛛丝马迹追查，却没想到竟解决了连国际专家都头疼的难题。您知道吗？
哈利德先生笑着补充：“当我把您找到列文的照片发给王室管家时，他第一反应是难以置信。那个位置太隐蔽了，需要的不仅是技术，更是耐心和对车辆的敬畏之心。”镇长点点头，示意助理打开投影。屏幕上出现了那个细微的列文特写，以及我用记号笔标注的痕迹。张先生在国内有8年汽修经验，却在迪拜从杂工做起，从未放弃对技术的钻研。这种坚守，正是我们迪拜汽车行业需要的精神。会议室里响起滴滴的议论声，那些西装革履的大佬们看向我的眼神，从最初的好奇变成了明显的欣赏。今天召集各位，镇长提高了声音，一方面是向张先生表示感谢，王室已经决定授予您迪拜王室特邀汽修技师的荣誉称号；另一方面，也是想为张先生提供一个更好的发展平台。他话音刚落，坐在前排的一个中年男人立刻站起身：“张先生，我是迪拜阿尔法罗密欧旗舰店的老板，我给您开出月薪2万迪拉姆，配备独立工作室，外加年底分红。”另一个白发老者不甘示弱：“我是保时捷中东区维修总监，我们给您提供欧洲原厂培训机会，全家签证和住房补贴，月薪2万5。张先生，来我们店，我们是宾利授权服务中心，薪资可以再谈。”一时间，会议室里炸开了锅，各大车企的老板和总监们纷纷抛出橄榄枝，薪资待遇一个比一个诱人，甚至有人当场拿出合同想要我签字。我看着眼前这一幕，脑海里闪过2年前刚到迪拜的日子。那时的我拿着2000迪拉姆的月薪，每天在油污中打扫卫生，连碰客户车辆的资格都没有。想起马克的嘲讽，想起法哈德的苛刻，想起父亲住院时的无助，眼眶突然有些发热。穆罕默德先生轻轻拍了拍我的肩膀，低声说：“年轻人，选择权在你手里，但记住，技术是你的根，人品是你的魂。”我深吸一口气，站起身，对着满屋子的人深深鞠了一躬。感谢各位的厚爱，也感谢镇长先生和哈利德先生的认可。我的目光扫过那些充满期待的脸庞，最终落在了穆罕默德身上。但我想先回答一个问题：当初我之所以能发现奔驰的裂纹，是因为阿里修车厂的哈桑主管教会我，每一辆车都值得被认真对待。我之所以能坚持考证，是因为穆罕默德先生给了我信任和机会；而我之所以能在法哈德的高压下不放弃，是因为我始终记得国内师傅说的话：修车先修心。会议室里渐渐安静下来，所有人都在听我说话。我知道现在的待遇很诱人，但我想做一件更有意义的事。我顿了顿，鼓起勇气说出了心里的想法：迪拜有很多像我一样的华人汽修工，他们有技术，有经验，却因为没有本地资格证，只能从事底层工作。我想成立一个汽修培训中心，帮助他们考取证书，让更多有才华的人能被看见。这个想法在我心里盘桓了很久。在培训机构上课的那段时间，我看到太多和我一样的异乡人，为了梦想在异国他乡挣扎。我想给他们一个机会，就像当初穆罕默德给我机会一样。至于工作，我看向阿里修车厂的方向，我想回到阿里老板那里。是他给了我在迪拜的第一份工作，虽然只是杂工，但他从未亏待过我。我想把我的技术带回去，把阿里修车厂做得更好。我的话刚说完，会议室里突然响起了掌声。哈利德先生站起身，用力拍着巴掌，说得好，技术有价，初心无价。张先生，你的培训中心我全力支持。镇长也露出了赞许的笑容。王室会为你的培训中心提供场地和资金支持，我们需要更多像你这样有担当的技术人才。穆罕默德先生欣慰地笑了，我就知道你不会让我失望。阿里那边我去帮你沟通。那些原本争抢我的老板们虽然有些遗憾，但也纷纷表示支持。张先生，以后有技术难题，随时欢迎合作。培训中心需要师资，我们可以派专家过去。走出镇政厅的时候，阳光洒在身上，温暖而耀眼。哈利德先生的司机送我回出租屋，一路上我看着迪拜繁华的街景，心里百感交集。曾经我以为来迪拜只是为了赚钱，为了给父亲治病，但现在我明白，
真正支撑我走下去的是对修车技术的热爱，是那些在困境中向我伸出援手的人，是内心深处从未熄灭的希望。回到出租屋，我第一件事就是给阿里老板打电话。阿里老板，我是张伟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，然后传来阿里爽朗的笑声：“张伟，我正想给你打电话呢。穆罕默德都跟我说了，你小子可真行，连王室的车都能修好。”老板，我有些不好意思地说，我想回去跟你一起干。回来，阿里的声音带着惊喜，你没开玩笑吧？那些大佬给你的待遇可是我这儿的好几倍啊。我知道，我认真地说，但我觉得阿里修车厂才是最适合我的地方。这里有哈桑主管，有马克，还有我熟悉的一切。我想把我的技术带回来，让咱们的修车厂也能修豪车，也能被更多人认可。电话那头传来阿里的叹气声，带着哽咽：“好小子，没白疼你，你随时回来，我给你当技术总监，月薪15000迪拉姆，以后修车厂的技术问题全听你的。”挂了电话，我立刻收拾东西，准备搬离这个住了2年的出租屋。这里承载了我太多的辛酸和坚持，如今我终于可以昂首挺胸地离开，去迎接新的生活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回到了阿里修车厂，刚走到门口，就看到哈桑主管、马克和其他技师们站在门口迎接我。马克手里拿着一个崭新的工具箱，脸上带着真诚的笑容：“张伟，欢迎回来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礼物，顶级的汽修工具。”哈桑主管拍了拍我的肩膀：“以后你就是我们的技术总监了，可得多带带我们。”阿里老板从办公室里走出来，手里拿着一串钥匙：“张伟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公寓钥匙，就在修车厂附近2室1厅，你先住着。”我看着眼前这些熟悉的面孔，心里暖暖的。曾经的误解和隔阂在真诚面前烟消云散。马克当初的嘲讽，或许是出于对技术的骄傲，哈桑的默默关心，一直是我坚持下去的动力。谢谢大家。我接过钥匙和工具箱，以后咱们一起努力，把阿里修车厂打造成迪拜最好的汽修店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全身心投入到修车厂的改造中。阿里老板拿出全部积蓄，翻新了车间，引进了先进的检测设备。我则开始系统的培训店里的技师，把我在国内和培训机构学到的知识毫无保留地分享给他们。马克成了我最得力的助手，他技术底子好，只是以前有些骄傲，经过上次的教训，变得谦逊了很多。我们一起攻克了一个又一个技术难题，从奔驰、宝马到劳斯莱斯、宾利，越来越多的高端客户慕名而来。有一次，一辆法拉利跑车出现了变速箱故障，多家维修中心都建议直接更换变速箱，费用高达10几万迪拉姆。客户抱着试试看的心态来到我们店，我和马克连续奋战了3天3夜，拆解、检测、修复，最终成功解决了问题，只收了客户3万迪拉姆的维修费。客户感动不已，不仅给我们送来了锦旗，还介绍了很多朋友来店里修车。渐渐的，阿里修车厂的名字在迪拜高端汽修圈打响了，甚至有王室成员专门指定我们店进行维修保养。与此同时，我的汽修培训中心也在稳步推进。在王室和哈利德先生的支持下，我们在迪拜华人聚集区租了一层2000平米的场地，购置了各种教学设备和实训车辆。我邀请了汉斯老师担任名誉校长，刘峰也辞去了 4S 店的工作，来培训中心担任讲师。我们开设了理论课程、实操课程和资格证考试辅导，专门针对在迪拜的华人汽修工。第一批学员有30多个人，他们大多和我一样，在各个修车厂做着底层工作，却怀揣着对技术的热爱。看着他们认真学习的样子，我仿佛看到了当初的自己。张老师，我在国内修了5年车，来迪拜3年，一直没机会考证。一个叫王强的学员对我说：“谢谢你给我们提供这么好的平台，我一定好好学，以后也能像你一样靠技术立足。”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只要你们肯努力，我保证让每个人都能拿到资格证，都能找到满意的工作。为了让学员们有更多实践机会，我把阿里修车厂作为实训基地，让他们参与到实际维修工作中。
从简单的保养到复杂的故障排查，学员们在实践中快速成长。半年后，第一批学员全部通过了迪拜技师资格证考试，其中有10多个人被各大豪车维修中心录用，月薪都在1万迪拉姆以上。消息传开后，越来越多的华人慕名而来，培训中心的学员名额很快就排到了半年后。穆罕默德先生特意来参加了学员毕业典礼，他看着台下朝气蓬勃的年轻人，感慨地说：“张伟，你做了一件了不起的事，你不仅改变了自己的命运，还帮助了更多人实现梦想。”我笑着说：“这都是您和大家支持的结果。我只是想让更多人知道，无论身在何处，只要有过硬的技术和坚定的初心，就一定能闯出一片天。”1年后，父亲的身体完全康复了。我趁着培训中心和修车厂都步入正轨，把父母接到了迪拜。当父母走出迪拜国际机场，看到我穿着干净的西装，站在一辆崭新的奔驰旁边时，母亲激动地流下了眼泪。伟伟，你真的出息了！我牵着父母的手，把他们带到了我在迪拜的家。宽敞明亮的公寓，窗外就是迪拜塔的美景。爸妈，以后你们就留在迪拜，跟我一起生活。父亲看着我，眼神里满是骄傲。儿子，你在外面受了不少苦吧？我摇摇头，笑着说：“以前的苦都不算什么了。现在我有自己的事业，有你们在身边，就是最幸福的生活。”周末的时候，我带着父母去了迪拜的海滩，去了哈利法塔，去了穆罕默德先生的珠宝店。穆罕默德先生热情地接待了我们，还送给母亲一条精美的金项链。张妈妈，你有一个好儿子。父亲握着穆罕默德的手，不停地道谢：“多亏了您当初的帮助，不然我们家伟伟也不会有今天。”不用谢我，穆罕默德说，是张伟自己争气，他的技术和人品值得所有的好运。那天晚上，我们一家人坐在阳台上，看着迪拜璀璨的夜景。母亲给我夹了一块菜：“儿子，你现在这么成功，妈也放心了。以后找个女朋友，安安稳稳过日子。”我笑着点头：“妈，我知道了。”其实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了，他是培训中心的英语老师，叫林晓，也是中国人。父母相视一笑，脸上满是欣慰。日子就这样一天天过去，阿里修车厂的生意越来越红火，成为了迪拜知名的高端汽修品牌。培训中心培养了一批又一批优秀的华人汽修技师，为迪拜汽车行业注入了新的活力。我和林晓的感情也日益深厚，在双方父母的见证下订了婚。订婚那天，很多行业大佬都来祝贺，哈利德先生还特意送来祝福：“张伟，你用技术赢得了尊重，用善良赢得了幸福，祝你新婚快乐。”有一天，我正在车间里和马克一起检查一辆劳斯莱斯，哈桑主管拿着一份报纸走进来，兴奋地说：“张伟，快看，你上报纸了！迪拜时报专门报道了你，说你是用指尖改变命运的华人技师。”我接过报纸，看着上面的照片和报道，心里感慨万千。照片上的我穿着工装，站在自己的工作室里，笑容从容而坚定。报道里写着：从月薪2000迪拉姆的杂工到迪拜王室特邀技师，从独自一人闯荡异国到带动100名华人就业，张伟用8年国内汽修经验和2年迪拜底层坚守，证明了技术的力量，诠释了奋斗的意义。在这个充满机遇的城市，他用初心和坚守书写了属于自己的传奇。马克拍了拍我的肩膀：“张，你现在是名人了，当初我真不该看不起你。”我笑着说：“过去的事都过去了。其实我还要谢谢你，如果不是当初你的嘲讽，或许我也不会那么快下定决心考证。”车间里响起了爽朗的笑声，阳光透过窗户洒进来，照亮了满地的工具和整齐的工位，也照亮了我们每个人的脸庞。我知道我的故事还在继续，在迪拜这片充满梦想的土地上，我会继续坚守对技术的热爱，继续帮助更多像我一样的异乡人。因为我始终相信，无论出身如何，无论身在何处，只要有一技之长，有一颗坚守初心的心，就一定能烛光而行，绽放属于自己的光芒。
而那些曾经的艰难与挫折，都将成为生命中最珍贵的勋章，见证着一个普通华人技师在迪拜的热土上用指尖创造的传奇。本故事为虚构创作，请勿与现实关联。感谢您的倾听，希望我的故事能给您们带来启发和思考。我是若若爱分享，每天分享不一样的故事，期待您的关注。祝您阖家幸福，万事顺意。我们下期再见。